们位置在台南，所以我就国台参办哦，应该台风天后人哦。啊，精英团队共五个人，啊，我内底有工业设计师群茂，他今天给我过来，还有我本身是做机械，就是机械工程师，啊，我们有媒体工程师，还有一个木工师傅，还有一个辅具公司的老板，所以主要成员是这五个。那因为我是做一个非盈利的开源的义肢嘛，啊，所以我需要一些赞助，但是我现在还没成立法人，所以我们只收物料赞助，没有金钱赞助。那左手边这台是我国内的 3D 列印厂商跟一些电子电路公司，他给我们的赞助，这是我们的赞助伙伴。当然以后 G0B 就会挂在最上面了。对，因为 G0B 给的钱实在是对我们帮助太大。那这是比较旧的。其实我们这个还有做其他的事情啊，但就是今天就不是重点。今天主要是讲我们做这个开源义肢。那为什么要做这一件开源义肢呢？因为在咱台湾哦，即马人口即马进入通电哦，大约30-30万人是行动不方便的人啊。那所以伊爱装这个机手嘛，但是一支电子手吼，安尼合袂开，合袂开，爱40万。啊，伊爱经过6个月的训练，所以其实对伊讲，伊二次就业吼，你在找头路咧，是家己全是足困难的代志。啊，咱政府的补助有限呐，咱政府补助哦6万、7万、4万，你规支手拢无去啊，补助7万，两当补助一届，其实讲内付期啦吼。所以讲，阮才开始做，阮才开始做这个发掘吼，就是讲，我们可不可以用工程的问题，工程的方式解决这一个制度上的问题哈，那所以我们就推一个流程，就是 N3D 哈 ，Medical 就是医疗评估啊 ，3D 扫描、3D 建模、3D 列印到给我们的需求者。当底 3D 建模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把所有资料都开源在云端上。那 3D 列印的话，就是希望需求者他可以自己去附近的 Makerspace 下载他的档案自己列印。所以我们的最高宗旨的是家己的手家己做啦。太简单了，现在有取为自主权，也就是去中心化的思想，对不对？跟我们 G0B 是不谋而合。那我们的核心技术有什么？必须要玩奏足快啊！玩五奏这弹奏乐器的义肢，有这附件中空附件手套，五奏造型的义足，动力外骨骼，还有电子义肢跟跟 AR 结合的那个义肢其实就做很广。关注看哦，啊，伫去年哦，那个关如果关去到越南去哦，就越南有人来找阮合作啦。啊，我们是透过 FayLab 的一个网络哈，然后进行沟通，就是由 FayLab 附近介绍 FayLab， 然后用 FayLab 的资源赞助这一项计划。所以是三个 FayLab， 是越南的吴志明 FayLab， 台南的汤地 FayLab， 还有台北 FayLab， 哦，然后三个 FayLab 哈，4个组织，两个国家。帮一个越南的12岁小男童做他的那个他的义肢，他一起因为癌症哦，所以也就抓手术的时候就截肢了。那他的愿望是他想有一只机械手，所以越南的 FayLab 就很积极的在帮他寻找，就找到我们这样子。所以这是古尼的有一个把我们的技术输出给越南，那一样就是 open source 给他们，所以医疗评估是在越南做。然后由越南 FayLab 进行 3D 扫描，我们这边做设计，我们做出版打样，先寄给他们。啊，现在档案都在他们那边，所以他们也可以自己在自己在这几笔去哈。啊，我的赞助方式是啥物呢？哦，是摕特别摕到 G0B 的赞助时阵，我是去接案子，以 A 案养 B 案，我去接一挂奇奇怪怪的人。大概当然我嘛会使，哦，的接受。刚刚我们说那些赞助伙伴的物料赞助然后来进行这个计划这样子，啊也接受各个 maker 帮我们做劳力上的赞助，帮我们转档啊，做一些档案上面的整理啊，哦，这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的开源资料都现在是我们有一个 Facebook 的一个粉丝页就是可以交流，然后我们的官方网站在底下用 Google 的那个免费的空间做的我们的资料都开源在上面。好，所以我们的 slogan 就是什么 ？Made in Taiwan, Maker in Taiwan 哦，所以就是咱自己爱自己做自己的手哈啊，希望以后我们可以做技术输出，这样，谢谢，谢谢大家。